他的爱抵挡不住宿命的暴风骤雨，要把所有本来属于我们江家的一切拿回。为什么要我相信我唯一可以信任的人是我的丈夫？我从来没有忘记过我爹的死。我爱你。如果爱有天意，为何他陷入进退两难？绝对不能对仇人的女儿动心。无论你做什么，彩虹都是我的。风雨之后，他能抓住属于自己的彩虹吗？我不会再逃避，你就是我生命中的彩虹。花样暖男季，抓住彩虹的男人，5月26日，抓住你的爱。